今天来开始一场1000万的头等舱团体赛。现在弄个天使卡。哎呀，这么幸运！等待，加个好友呗。乱加好友，必得第一名。开始。选第一个就对了。哎呀，最后一个，怎么这样欺负小矮的啦？哇塞，这道具这么变！你看，我也有。嘛，怎么2个 double 12的呀？绝对是开外挂的，但不像。这么强！哇塞，2000多万，踩到不得了。200多万，还可以，差10倍。杀一个，差一点就到飞天上吧，可恶！啊，这么强，但是没房子，没屁用。好你个棒棒！这个，赞哦！不错。虽然我什么房子都没有，他怎么手那的？无形装逼呀！这个重要。哎呀，怎么刚好是这个这么贵的？这绝对是靠幸运的。哎呦，不错哦。我来帮你挑一个房子让你跑。天使卡有没有？天使卡。没有用。他也快上去了。好麻烦。活该。怎么进里面去了？我也变活该了。被删区了，可悲。还选一个中间的，哎呦，不错。哎呀，大家明天见啦，拜拜。